嗯嗯嗯，突然间我的鼻子发酸，好像有点过敏症状，想打那个喷嚏出来，然后我赶紧运行我的正疗法，演唱了10年的正疗法，肺部气流的震动，咽喉声音的震动，用意念投射到鼻腔发酸的地方，嗯嗯嗯阻止这个打喷嚏的发生。如果我没有这个正疗法护身的话，我对这种过敏症状我是没有什么办法了，任其自然了，任其打出来了。但是我这个及时应用正疗法，阻止了这个打喷嚏的发生。所以这个正疗法真是日常之中防身护身非常有用，很好。